消息哈，我们淡水环境艺术节已经进入第七个年头哈。那今年我们有更多的队伍参加，有更多的团队参与，那当然还有更多的创意在里面哈。我曾简短跟大家报告一下，我们的环境艺术节包括三个部分，第一部分就是10月3号彩街。好，那彩街刚才季主任有提到哈，这次的参与的团队是历年来最多的哈。那我们彩街是用我们环保的素材哦来做道具，然后呢，我们的艺术老师会到各个学校、各个社区、各个团体去教大家来做道具之外，怎么样做一个音乐的节奏的表演，然后一些舞蹈的演出。所以我们的彩街一直以来是我们国内哈，不只是新北市，国内一直是很有名的彩街活动，参与的民众非常多哈，每年都好几万人来参与彩街的部分。那另外一个特色就是环境剧场，环境剧场都是由我们淡水自己的居民来演淡水的故事。我们参与的居民在半年前就要来参与这些彩排哈，那一直以来还是要感谢哈，感谢我们这次的话，感谢我们爱乐台北爱乐哈来协助。那当然还有我们蒋老师，我们的环境剧场了哈，环境剧场还有我们蒋老师来协助哈，让大家由淡水人来演淡水的故事。那今年的剧码是《五虎岗传奇》，跟以前不一样哈。《五虎岗传奇》有三个部分哈，一个是海贼王蔡牵，一个就是我们淡水的很有名的八庄大道公。另外一个就是之前一直演的哈《西仔反传奇》马街之爱，所以以前《西仔反传奇》只是这个《五虎岗传奇》里面的一部分哈，所以由淡水人来演淡水的故事，借由这样的历史传承来展现出我们淡水的历史文化，这就是我们在今天的天气也比较闷热，我想他们一定很辛苦，所以我们应该让他们赶快来表演。那我在这边简单的祝我们的艺术节可以圆满成功，那希望有更多更多人来参加，更多更多的人知道我们淡水。谢谢大家，谢谢刚为大家隆重呈现的是五虎岗奇幻之旅仙之旅的舞蹈表演，再次感谢我们的导演蒋嘉元导演来领头。Let's go.
是我们这一次的一个吉祥物火眼金。紧接着再经过我们舞台前方，也是我们的中华民国绅士协会绅士爱之船，把爱传出去。那么正在经过我们前面的是好玩好学团冲撞栅栏，有非常可爱的欧熊马来呀、啊、哦。好，紧接着在我们的舞台的前方是我们的淡水幸福家庭促进会，以及我们的淡水农业发展协会，带来了我们非常传统的我们农夫的一个造型。好，紧接着映入眼帘，让人家目不暇接，我们辣妹帅哥的一个装扮。这个团队呢，是我们台湾乡土人文关怀协会。台湾人文乡土关怀协会呢，以阳光洒落淡水黄金海岸美景化为热情的三八，来漫步街道，特别以华丽颠覆传统的热情，要来感动大家。好，接着映入眼帘的是我们的新北市淡水绅士协会，他们头戴礼帽，手持着文明棍，来叫着我们的一个协会。好，接着我们要演出压轴的是我们的淡水环保志工队的奇花异服。大家看到他们身上别出心裁的一个服装哦，可是他们用了非常多环保的一个材质来做一个打造，同时在我们最后的一个吉祥物是一个老树。我们淡水环境艺术节现在已经进入第七个年头，那我们今年内容更丰富，参加的团体越多。那在采接的部分呢，我们将近45队的团队参加。那采接呢，我们是这些团体都是用环保的媒材来做这个采接的道具啊，甚至我们有请我们艺术家来请大家来做这个舞蹈啦跟音乐的一个表演，所以采接是非常有创意的。那另外我们一部分就是我们环境艺术哈，环境艺术是由我们在地的市民哈来参与，这是一个素人表演。我们在半年前就是我们请导演还有这些艺术家来教这些民众呢做表演、做舞蹈、做戏剧的演出，还有那所以说我们这些是由在地市民来演淡水的故事啊，非常有趣。我们这次是演五虎冈传奇啊，那借由这个一个历史的传承，让大家看到我们自己淡水的故事。那最后一个是我们淡水的一个艺术节啊，艺会节，那是比较亚维农的方式来做表演，会在我们淡水的古迹、淡水的一些街角，然后请国内的一些知名的艺术表演团体来做表演，所以有一些是戏剧的，有一些是音乐的啊，甚至还有一些更有趣的一些艺术表演，也欢迎大家这三个部分哦，欢迎大家从10月3号到10月25号，欢迎大家到淡水来欣赏我们这个环境艺术节丰富的表演，谢谢。